我们那只120的金城弟弟哦，让粉丝哦上门已经拿走了，然后现在我们找家中的金城小朋友就这两只眼睛大大圆圆的，非常好看。这金城妹妹了，眼睛圆圆的，旁边这个是他们妈妈哦，他们妈妈也在找家中，他们妈妈是给大家优惠一下，他们妈妈只要2800米哦，它是一只成母，然后是120的金母猫哦，拿回家就直接可以做繁育的那种啊。这两只是他们的孩子哦，两只都是妹妹哦，这是他们妈妈哦。我们这两只金小朋友都是很可爱的，眼睛大大的圆圆啊，特别活泼。这两只金妹妹特别活泼，就在我家啊放出来就是跑来跑去的，特别活泼。然后金弟弟哦，我们那只金弟弟哦已经被我们的粉丝一个铁粉，他说关注我很久了啊，然后被他然后就直接上门就拿走了，然后。特别快哦，打得我猝不及防，特别快哦，就没有给那个弟弟哦，就是好好做一下留念啊，做一下留念拍照啊，就已经被我们的粉丝朋友就直接订走了，特别快。然后我们现在这两只建成小妹妹啊，都在找家中啊，他们只要2000米，只要2000米哦，我们全国都可以去新家的，新家落地包30天包我们覆水啊，可以签合同啊。这两只金妹妹都是现在是有点尴尬期啊，现在是3个月大啊，有点尴尬期啊。然后就是我们度过去了就好了。看他们妈妈都是这样过来的，他们妈妈也是这样子过来的。然后他们只要2000秒，性价比是很高的。两只超级活泼的，这两只妹妹超级活泼的，看眼睛很好看，宝石绿眼睛，宝石绿大眼睛哦，眼睛很好看哦，特别喜欢玩逗猫棒。他们两只都是特别喜欢玩逗猫棒的，是双胞胎哦。这两只打包是4000米哦，打包4000米哦。因为我们2000米已经是最优惠的价格了，所以打包一起是就我们家长如果想要的话，打包一起是3900米哦，可以给大家，可以给我们家长粉丝朋友优惠一下。然后我们会送很多新手养猫的礼物啊，比如猫笼子呀。猫隔离笼子呀，新手到家的需要的猫隔离笼子呀，猫条、猫罐头呀，过渡猫粮啊，我们都会送的。然后我们都会新家包30天包覆水啊，打包只要3900米，我们全国都可以去新家的，欢迎我们广大的网友朋友啊，都可以来，喜欢的就可以拿走两只特别活泼的金妹妹啊，他们妈妈也在找家中啊。好了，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记得点赞3连一下，谢谢大家。